况是这样，早上是讲一些跟生意概述有关的题材，那下午讲的是跟微积分会有关的题材。那一样的，你们可能有接触过一些微积分，或多或少，但是呢，在高中会接触的微积分非常的局限，它比较局限在计算层面。那直觉上虽然看起来像是清楚，但是如果你要进一步的得到一些更精密的性质的话，就没有办法。那我们会做的事情是会反其道而行，会想一些比较理论的面向。但这不代表说计算不重要，所以如果你会练习计算的话，你可以多做一些练习，没错。但你至少也可以另外一方面去了解一些理论。好，那我想要讲一些比较非，怎么说呢？讲一些你们不会听过的东西，不过还是不要。好，我们还是先从大家熟知的事情出发。我们等一下要讨论的内容呢，是跟实数有关的各种性质。因为要讲微积分的时候，大概你可以想象，我们就是要来了解函数。我们想了解函数，那至少想要了解实数变数的实数函数，这是我想知道的。可是，在那之前，如果你不对实数的性质有多一点的了解的话，你大概很难说太多什么东西。好，那我先问大家，你们了解实数吗？实数是怎么知道吗？什么是实数？它很真实，它有那么真实？在数卷上。所以我现在问的问题就像是在问你说，你觉得实数真不真实？好，比如说最根本的问题是什么是一个实数？能在数线上找到。什么？在数线上找到。数线上，那就是在问一个问题：什么是数线？对吧？什么是数线？什么是数线？这个你从小看到大的那条数线到底是什么？这就有一个问题。比方说早上问过类似的，我们现在就问：这条线是数线，好，一样的，它是等比构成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它算不算是数学上的物件呢？算不算？这有点令人头痛。我们希望呢，东西都可以是非常数学化的，这样可以使得我们可以用数学的方式来思考它们。我们在问实数是什么之前，可以问一些更简单的问题，比如说你可以问有理数是什么？你觉得你知道有理数是什么吗？有人会说就是分数啊，有理数是分数啊，比如说1/3啊、1/4是分数。那什么叫做1/3？这就有一个问题，什么叫1/3？你们有没有想过这件事情？虽然你觉得概念很清楚，但是数学上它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在回答1/3之前，你要问另外一个问题，那到底一是什么？更根本的，你可能会问整数是什么，或甚至是正整数是什么？正整数是什么？有人可以回答正整数是什么？比如说什么是一个正整数？有人提到皮亚诺公式，那是一套系统去界定正整数应该要有的一些性质。但是呢，我们不会从那个地方出发，我们会从另外一个地方出发。我们在这个课里面大概不会去跟你谈太多正整数是什么这件事情。我们会假设大家都知道正整数是什么。不过在那之前，还是可以稍微讲一下这个跟它类似的观念、有关系的观念。好，之前有提过集合，对不对？提过集合。那集合是什么？适当的东西构成的群体，对吧？那当然就会问一个问题：什么是适当的东西？对吧？你会发现你永远没有办法问完这个是什么这个问题，因为不管我再怎么解释它，你都可以问说我用到那些词汇，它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所以数学上呢，总会要有一个起点。那这个起点就叫做你的公设或公理。你会讲说，反正不管怎么样啦，你要不要随便你，反正我要从这些出发。那只要我的这些出发点不会导致矛盾的话，我就会觉得很开心，可以用它们来做一些事情。那有的时候很不幸的是，你也不知道会不会导致矛盾。比如说我们现在采用的集合论系统，是不知道会不会有矛盾。不过我们还是用得很开心。好，所以我们就觉得说，好吧，至少要有一个出发点。好，我们现在的出发点大致上就是集合。那集合里面呢，至少有一种东西，你觉得一定会是可以了解的，就是空集合，对吧？你觉得空集合这个概念应该够了解了，就是什么也没有的一个群体，这种型的。好，所以有空集合之后，集合论的公理会告诉你一件事，
他说呢，只要你有一个集合，你可以造出另外一个集合，那个集合的元素就是刚才那个集合，所以我就把空集合当做一个元素，可以做一个新的集合出来，可以吗？我们就说呢，这个叫做一，这叫一。那接下来你可以说，你把空集合跟刚才这个集合一起做出一个新的集合，这个集合就叫2，可以吗？那3是什么？3就定成把刚才的这个3个人再加一个括号在外头，得到一个新的集合，那个叫做3，可以吗？以此类推，好。其实这样讲还是不够严格，但是大概我们是这么想，它到底是什么？好，也就是说，只要你有空集合，然后有集合论的公理，你大概可以讲说，我可以有这些家伙吧？那这些家伙大概就是自然数吧？好，那请注意，我并没有说这样是最好的讲法，这样讲法有一点不严格，好，不过大概你可以了解，它可以不断的做下去。那比如说讲到这个地方，你会自然有一些问题。1跟2相不相等？看起来不太相等，对不对？可是看起来不相等的两个集合，会不会是真的不相等？我们要说两个集合相等要怎么做？在集合论的基础理论里面，我们说过，两个集合给定了，你要说它们两个相等，必须要说它的元素都是它的元素，然后它的元素都是它的元素才可以，对不对？好，也就是互相包含。那你想哦，它的元素是谁？就是空集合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它的元素？是，它包含在它里头。但反过来，它的元素都是它的元素吗？这个是。那后面这个呢？这个人如果是它的元素的话，就会发生它就是空集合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如果这个东西就是这个元素，那这个家伙就是空集合。可是这个家伙有没有元素？有，它有一个元素叫空集合。可是空集合可以有元素吗？没有，所以它不会是它，对吧？所以这两个是不相等。好。我在做这件是一个很无聊的事情，但是我是告诉你说，当我要说它们不相等的时候，我是怎么去说它的？我并不是说看起来是相等就不相等，我是要透过相等是什么意思，去讲清楚为什么它们是不相等。好，那相等的意思就是它们的元素要互相在对方里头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你可以讲说，我们利用这种方式可以造出自然数，不精确，但是暂时先这样。那自然数呢？不只是一大堆数字，它有顺序的观念，谁在谁的后面。另外呢，你也可以在自然数上面定义加法，可以定义乘法这些东西。好，所以我们会想象，在这个课里面，至少自然数，我们都假设我们是很了解的，跟你本来想象的是一样。那下一个问题就会问，什么是整数？什么是一个整数？有人会讲说，整数就是把自然数再加上它们的负号，对不对？好。可是这就有一个问题了，什么叫做加符号？加负号是什么意思？对不对？我们数学上要存在的东西，你要先想象，我早上就有讲过，数学并不是上天给你的，东西本来是没有的，你要自己把它做出来。就像我刚才，我是从空集合跟括号去做出自然数一样，那整数是怎么做出来的？用已经有的集合，跟集合论的操作，可以做出整数吗？你要这样想，比如说呢，负1是什么？负1，有人说加1会等于0，但是在那之前你要先有定义0，还有这些观念。所以我们怎么想负1？最原始的想法，负1你是把它想成是2减3，对吧？你可能会把它想成2减3，因为我想人类历史上第一次发现要有负数这种观念的时候，最原始想到的大概就是说你欠人家钱之类的，你有2块钱，但你欠人家3块钱。所以最后你的资产就是有一个东西，那个东西跟1加起来就会没了这样子。好，它是2减3，所以你可以想说，那负1我要用什么来代表？我就用2跟3这两个数字来代表负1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就是我把两个正整数摆在一起，就当做是一个整数，然后我心中想的那个整数就是它减它，但是数学上还没有那个东西，所以我就说，好，那这个总可以吧？这个数学上总有了吧？因为2跟3刚才都已经有了。所以像我把它摆在一起，这也没问题。附在一起摆在一起这件事情也是这样写，但是它也是公理规定的，就集合论里面说，只要你有2个集合，我可以做一个东西，叫做它的序对。那详细的做法我告诉你，就说有这种东西。那下一个问题是在这里，
1可以想成2减3，它也可以想成3减4啊，对不起，负1啊，负1可以想成2减3，那也可以想成什么3减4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把它想成2减3，但另外一个人把它想成3减4，可这两个明明就是不同的东西，对吧？就不太妙了啊。所以说没有关系，我们要规定在所有的这种组合里面，它跟它我要想成是定义同一个整数，对不对？那像负2就不是，负2是什么？比如说1跟3，那这可能是7跟9，这些叫负2。那这两者之间，为什么我说他们两个是定义同一个整数？他们是定义同一个整数，但是他们是定义不同的呢？这句话我要怎么讲它？他的讲法是这样：如果说有两个正整数 a、b， 还有另外两个 c、d， 我们说他们两个定义出同一个整数的意思是 a 加 b 要等于 b 加 c， 可以吗？如果 a 加 d 等于 b 加 c， 我就说这两个组合定义出来的整数是同一个。这也很合理嘛，对不对？2加4等于3加3嘛，同一个，因为误差是一样的，差距是一样的。可是呢，你看我在说这件事情的过程中，我没有用到减法，我就用到加法，对不对？那加法是我一开始说正整数上，假设我已经有了的东西，好，所以我们说，好，什么叫做负1？负1就是所有这些人，所有这些人，这个集合就叫负1。可以吗？那什么叫负2？负2就是这个，这里还有2、2、4，这个集合，这一个集合叫做负2，可以吗？我们可以利用这种方法，把所有的负整数造出来。会有个问题了，因为本来你的认知里面，正整数是整数的一部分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想哦，那1我可以想成什么？1可以想成是1后面摆什么？没有办法，1配上任何人都没有办法解出1来，所以你可能要从2开始，对不对？2、1，好，2、1这样就应该代表1，好，那你也可以用3、2，可以代表1，好，所以你可以把以前的1想成新的这个东西，好，所以我们现在把情况扩张了，我现在忘掉以前的自然数，忘掉以前的正整数，把它忘光，但是我心中有的是这一大堆正整数的配对，两个正整数。然后我说呢，只要 a 加 d 等于 b 加 c 的那种东西，就当做是同一类的，我就把一类一类的东西分门别类的分开来，一类就叫做一个整数，可以吗？那旧的正整数可以想成是新的这种东西的一部分 ，OK， 好，这样一来我就造出了整数来，所以一个整数就是这样一串东西。那你会说，你从来不是这样来了解整数的？没有错，我也不是啊。所以我了解整数，我就把它讲成负1啊、负2、负3等等这样的东西。那他的意思是说，你数学上可以这样造它，可是它的性质会跟你以前在小学的时候学的那些东西是完全吻合的。只是我现在有一个新的逻辑的基础。那我们在学数学的时候，通常都不会去管这些东西，就是对正整数什么，我都还是用原本的想法来做它们，可以吗？好，无论如何，我本来是从自然数出发，然后我现在做出了整数，对不对？那0是什么？0就是11啊、22啊这些东西构成的，就叫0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可以验证，这上面也可以定义加法，也可以定义乘法，而且呢，对加法来说，它就会有单位元素，有0，然后有结合律等等的那些东西，乘法也是有类似的性质。好，有了整数之后，你可不可以做有理数？又要开始想什么是有理数，对不对？刚才问大家的问题是什么是2/3？例如说2/3是什么？好，那模仿刚才嘛，负1是想成2减3，对不对？那2/3是想成什么？2除以3。所以你可能会把2/3，现在你又把这些忘掉了，好，这个世界现在就只有整数而已，好，比正整数多了，有整数。那你要想什么是2/3？2/3你可以想象用2/3来代表。那2/负2呢，就是用负2/3来代表，可以吗？可是你可以用负2/3来代表，你也可以用谁代表？你也可以用负4/6来代表，对不对？什么时候两个东西是代表同一个有理数呢？就是负2乘6要等于3乘负4。如果 a、b 跟 c、d 是同一个有理数的意思是说 a 乘 b 要等于 b 乘 c， 刚才是用加的，现在改成用乘的，因为你心中想的是 a 除以 b 要等于 c 除以 d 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交叉相乘要相等。
可是当我用交叉、相乘、相等这件事情，我就没有用到除法，我可以用刚才已经有的乘法来描述这个现象啊。所以这样一来，我就可以说，好，那这一类整数的组合就叫做三分之负二，或者说它就叫做一个有理数，可以吗？所以运用这种方法，我又把有理数给造出来了。好，到这个地方大概都还可以接受。下一个问题就来了，有理数之后，那实数呢？好，刚才我们说整数可以想成两个正整数的差，有理数可以想成两个整数的商，然后分母那个东西要不是零。好，那实数呢？实数可以用有理数去造出来吗？怎么造出来？答案是可以，但是没那么简单。好，没有这样子三两句话简单的操作可以看得出来。那我们如果有机会，将来会来谈。但是呢，怎么造它出来倒没有那么要紧，重点是造出它来以后，它会满足某些性质，用那些性质，我们可以推出很多其他跟实数有关的性质。比方讲，你们都说实数，这个什么有理数有什么稠密性，对不对？好，稠密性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你任给两个中间都还有别的，对不对？这是可以推得出来的，因为两个有理数加起来除以2，一定就是中间的东西啊。可是实数的性质就没有像有理数的这些性质讲的这么清楚，可以讲出来。好，我们等一下会来讲几个它的性质，那让你体会一下啊，实数其实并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。好，刚才这个是个比较非正式的简介啊，那我们现在来正式谈一些内容。我们先来引进一些观念，一些观念。一样的要给定义definition。我早上写了很多 DEF， 这个就是定义的意思。定义就是说，本来这些东西的观念都还不存在，但我说某些东西它的名字叫什么，是什么意思啊？用我本来已经有的观念来描述它，叫定义。好，定义。我们现在给定一个集合，叫做 S， 在实数里面啊，给了一个子集，也就是一些实数的意思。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先给第一个定义。如果有某一个元素叫做R 好了，有一个实数，如果说对所有的 S， 这个 S 都小于等于0，如果这句话是对的话，啊，如果这句话是对的，那么我们就说 R 是一个 upper bound of S， 这个中文叫做上界，可以吗？上界，好。那它的概念很简单，它的概念就是说，在实数线上，假设我已经有一个集合叫 S， 这个 S 不知道长什么样子，某些点。但是如果我有某个 R， 如果有一个 R 在某处，你不管 S 里面挑哪个元素，这个点边啊，挑哪个元素，它们全部都在这个 R 的左边，最多是跟它相等，但是一定不会超越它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说 R 是这个集合的一个上界，可以吗？图形上应该很清楚吧？好，就是整个集合都不会在它的右边啊。这样的话，这个 R 就叫做这个集合的一个上界，可以吗？那同样的道理，你有上界的观念，当然就会有下界的观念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有另外一个叫做 lower bound， 叫做下界，对不对？好，下界的话应该怎么改？下界应该它是在这边才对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地方要改成大于等于，可以吗？好，有平行的情况啊，你就我们写一个，另外一个就是类似的可以推出来。好，这是一个数，那你说这干嘛特别把它讲出来？因为干嘛？因为以后我就不会想要讲这句话了。当我讲说是一个上界，我心中想的就是这个意思，可以吗？好，定义的功能就是这样。好，这第一个，好，上界。那很快问一下大家，请问你数字1是不是空集合的上界？问题清楚吗？
我说数字一是不是空集合的上界？空集合，是或不是？是的原因是因为，如果不是的话，那就存在一个空集合内元素会比一还要大于一。好，所以刚才同学讲哈，比如说这是一好了，那我的问题是说空集合它是不是空集合的上界？如果不是的话，就表示情况不是这样，就表示会有一个元素在空集合里面，在它的右边，对不对？可是空集合里面不可以有元素，懂吗？好，所以一是空集合的上界，那二是空集合的上界，是所有的实数都是空集合的上界，可以吗？好，不管多负，它都是空集合的上界。那一是不是空集合的下界？是，而且不管任何一个数字给你，它都是空集合的下界，可以吗？这是一个比较无聊的状态，但只是告诉你说，逻辑上它就是那样，没有错啊。好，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个，我们在那个之前教大家看的哈，基本逻辑的影片里面有谈到逻辑语句的构成啊，什么逻辑连接词，对不对？或啊、且啊、推论等等的。那我来问大家一个很简单的问题，好，假设有两个命题 P 跟 Q。两个命题，好不好？这个符号是或，可以吗？或。那我把整句话做否定，否定这句话它的真假的情况，跟 P 的否定且 Q 的否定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这两句话的否定是完全一样的意思。好，那我就问你，我若今天不是这句话 ，P 推 Q， 若 P 则 Q 这句话，它的否定。跟什么话是一样的意思 P 且非 Q， 对不对？这两句话是一样的意思，可以吗？好，要特别小心这件事情，大家很常会搞错。那为什么我要特别讲一句话的否定要怎么写？因为呢，在我们的讨论过程中，我们会非常常使用一种叫反证法的东西，或者叫归谬法。就是我要证明某件事情，我就先假设那件事情是错的，然后利用它去推出一个矛盾。然后就说那我就错了，所以我不能假设它是错的，它应该是对的。可是呢，想法大家都知道，但是大家最常卡在某件事情上，就是要把那件事情假设是错的时候，那句话写不出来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最常发生的是遇到若 P 则 Q 的时候，大家不知道若 P 则 Q 的否定要怎么写。比如说，我很常看到人家会说若 P 则 Q， 它的否定可能就是非 Q 则非 P。这当然不是啊，或者有人可能会讲说是非 Q 则 P， 好，这两句话是一样的意思吗？这个的否定跟这句话是一样的意思吗？好，你可以去想，好，但无论如何，重点是它的否定一定跟这个意思是一样的，好，也就是说，本来它的意思是如果 P 是对的 ，Q 就要对，那它是错的，只有一种情况，就是 P 对了，但是 Q 却错了。只有这种情况，若 P 则 Q 是错的。好，那逻辑上有一个很奇怪的设定，若 P 则 Q 在 P 是错的时候，是假的时候，若 P 则 Q 永远都假设是真的。也就是说，只要你有一个这种若什么则什么的命题，你的若的那个前提啊是错的时候，反正这句话我都把它算成对的。那这件事情很多人会觉得不高兴啊，但是它也没有那么不好。像我最常举的例子就是说，如果我是你爸爸的话，我就会鼓励你念数学。这句话并没有错，对不对？你就不会说它一定要是错的。但是呢，显然我不是你爸爸，应该不是吧？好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大家了解这件事情，好，所以了解这件事哦。好，来第二个观念，这上届有了。现在另外一个观念是这样的，如果说有一个元素啊叫做 R， 一样是在 R 里头。没有啊。如果现在有一个元素啊，有一个元素叫做 R， 它是在 S 里头，并且对所有的 S， 并且说它是一个上界。好，我们刚才已经说过什么叫做一个上界，对不对？我现在特别讲我的 R 就在 S 里面，而且它是一个上界啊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说，它就称作一个好，它就
称作 S 的极大元素，可以吗？或者在这个例子，我们应该把它称作最大元素啊。所以简单的说，就是刚才这个情况，但是我特别告诉你，这个 R 本身也是红色的，可以吗？因为刚才讲上界的时候，我并没有管这个 R 要不要在集合里面。举例来说，我看0、1区间，那2是它的上界，2并不用在它的集合里面，可以吗？但是我如果特别还发现这个 R 它不但是个上界，它还在那个集合里面的话，我就把它称作这个 S 的一个它是它的最大元素。好，那非常类似的，如果你是下界，那这个地方就变成最小元素，可以吗？好，最小元素。但是呢，有时候我们不会使用这个名称，我们可能会把它称作 the largest， 或是 the highest， 或是 the greatest。好 ，element 有时候会这样。那下界的话就会写成 lowest， 第一个是 smallest， 然后 lowest 跟 great。least， 好，像这样可以吗？好，下界的话就写这样。你看到任何这个词汇，它们都是一样的意思。好，好，这个时候我们会给它一个名字。好，符号我们会这样写。这个发生的时候，我们会说 R 就是 max S， 可以吗？那如果是 minimal 的情况，就是 min S， 我们会用这个符号来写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举例来说。区间符号大家知道对不对？0、1就是它的 max， 例如就像这样，可以吗？好，这只是符号而已，这个没有什么学问的。好，这样讲了，什么叫做最大元素跟最小元素？好，就它要是一个上界或下界，而且它要掉在那个集合里面，它才是那个集合的一个元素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还叫做 element of S。好，那第三个概念。第三个概念是要把刚才这两个做一种综合。如果说 R 是一个实数，假如有一个实数，如果它是 the maximum element of如果它是 S 的上界里面的对不起，最小元素，抱歉 ，minimum。如果它是上界里面的最小元素的话，那我就说 R is the least upper bound of S。好，这中文叫做最小上界。可以吗？好，那类似的，如果你改成 lower， 那就会有 the greatest lower bound， 那当然就是最大下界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好，那一样的，我们会有个符号。这个时候，如果这件事情发生了，我们会说 R 就是这个符号，或者是，那你说这个名字怎么跟刚才不太一样？因为刚才 maximal element 就叫 max，minimal element 叫 min 那为什么这个时候出现什么 sup 跟 if？ 原因是因为呢，它有别的名字这个 the least upper bound 有时候传统会有个名字叫做 supremum， 有这个名字。supremum， 那 the greatest lower bound 有个名字叫做 infimum， 这个词汇反而还蛮常使用的，因为它讲起来比较短supremum 跟 infimum supremum 前面这个字根就告诉你有超越的意思，对不对？超越的意思好，所以我们会采用这个，然后我们读的时候，我们可能会讲说R 就是 sup S， 然后它是 inf S， 看是什么所以别忘了 sup S 就是最小上界。inf S 就是最大下界，好，那
了解这个概念最简单的方式就是通过具体的例子来了解具体的例子。所以我们很快问大家一些问题，好不好？这个名称应该记得吧？最小上界跟最大下界。所以 sup s 是最小上界 ，inf s 是最大下界哦。换言之，它是上界里面最小的，它是下界里面最大的。这句话什么意思呢？第一个，它一定是个上界，对吗？而且任何其他的上界都大于等于它。OK， 也可以翻译成什么语言呢？也可以说，第一个，它是一个上界，而且比它小的就不是上界，可以吗？这两句话是完全一样的意思。它是上界，而且其他上界都要大于它，跟它是上界，而且小于它的都不是上界，是一样的，就只是反证法而已。那个否定叙述，可以吗？OK， 那这个叙述也很常用，就是说比sup小的东西就不是上界。什么叫不是上界？不是上界的意思就是可以找一个 S 的元素超越它，这样它就不是上界，可以吗？因为上界是所有 S 的元素都不能超越它。那不是上界就是有 S 的元素超越它。来，我们还是一开始先做一个无聊小练习。上界的叙述是说什么？对任何的 S， 我都要有 S 大于等于 R， 就是S 小于等于 R， 对不对？这个时候叫做 R 是上界，对不对？这句话的否定是什么意思？这个逻辑语句的否定。如果你看那个简易逻辑，它告诉你否定要搬到里面的时候，这是量词，超越量词，它会变什么？存在，对不对？它变另外一个，所以变成存在，然后你的否定会跑到这边来，对不对？可是这个的否定就是这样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换句话说，上面这句话是 R 是 S 的上界，下面这句话是 R 不是 S 的上界，所以 R 不是 S 的上界的意思就是有一个 S 的元素比它大，就这样。就是说你要自动把这个东西转换成你自己的思考的一部分，然后很快速的，以后就不用再写这些了。就你做过一次之后，你要想的时候就这样想，第一个可以联想在一起。好，来，那问大家一个问题我现在给你一个区间，就01区间好，这个我们的符号会这样写，可以吗？大于等于0，小于1的数字选1。来，请问你，它有没有最小元素？有0，对不对？那有没有最大下界？下界里面有没有最大的？有。事实上，只要是有最小元素，那个最小元素一定会是最大的下界，可以吗？因为下界是在它左边的嘛，对不对？那最小元素，其他人都在它的右边，对吧？所以它本身是一个下界，可是不会有比它更大的下界的，因为所有下界都要小于它，因为它本身在这个集合里面，可以吗？所以只要你有最小元素，最小元素一定会是最大下界。那请问有没有最大元素？没有嘛，因为1不在里面，对不对？所以它里面的元素不管是多少，反正都比1小。我就故意选它跟1中间的另外一个数字，就比它大，所以没有最大元素。那有没有最小上界？有嘛？上界里面最小的就是1，对不对？1一定是它的上界，因为它的元素都小于1。然后不会有比1更小的上界，因为比1小的话，要么就你一定可以找到一个这里面元素超越那个值，对吧？所以1是最小上界所以这个例子里面，它没有最大元素，但是它还是有最小上界，可以吗？所以我们会说1是sup，但是呢 ，maximum s 不存在，我们会说不存在这个时候我们会这样讲，可以吗？我们虽然定了这个观念，我并没有说它会存在，我只有说如果如果这件事情发生了，就怎样怎样这边也是类似的，如果这件事情发生了，我们就把它称作什么什么。但是如果什么会发生，就怎样怎样，我没有说它一定会发生所以若 P 则 Q 这种句子，就是会有这种现象我没有讲我的 P 一定要是对的，可以吗？我说如果它对了的话，我们就说如何如何，或是就会如何如何。好，现在有这个观念了，那最后我们说呢 ，S 它是 bounded， 它是有界的如果说存在一个数字 m， 好，写大于0好了，好，使得对所有的 s， 我的元素都会介在负 m 跟 m 的中间，可以吗？好，只要你的元素会被两个数字给
两个实数给夹住，这样我就说它会是有界的，这个集合是有界的，可以吗？那你说干嘛写成 m 跟负 m？ 这只是为了方便了。你也可以不要，你也可以说我可以存在两个数字 m1 跟 m2， 使得所有的 s 都会大于等于 m1， 小于等于 m2， 也可以。这两句话是完全等价的，你可以想想看为什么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关于这些什么最大元素啊、上界啊、最小上界啊什么有的没的，这些已经了解了，可以吗？了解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描述一个性质。好，描述一个性质。在描述那个性质之前呢，我们要再讲一个观念啊。这个观念呢叫做 Dedekind cut。定义啊，这个定义是叫做 Dedekind cut。好，我们说这么说啊，如果说呢给定两个集合 A 跟 B。在实数里，把实数里面挑两个集合出来。我们说这个 AB 啊，这个组合，好，它是一个 Dedekind cut of R。如果它满足以下的条件，第一个条件，好，它们都要是非空的。就是那两个集合不可以有一个是空集合，好，两个非空的集合，可以吗？两个非空的集合。第二个条件，它们两个合在一起就是整个实数，或者说 A 就是实数扣掉 B， 这样讲，互斥的，而且合在一起是互斥，而且合在一起整个实数，或者你要写整个实数也可以，连起是整个实数也可以，因为我等下第三个条件会保证它们是互斥的，好。那第三个条件是说，你任挑一个 A 的元素，然后任挑一个 B 的元素，那铁定 A 会比 B 小，所以这至少会保证它们是互斥的。好，所以这样我2写 A 连起 B 等于 R 也是可以的，可以吗？好，它的图像大概是怎么样？它的图像大概就是说，在这个实数上，我把实数就分成两块，那两块集合呢都是非空的，就两边都有点。而且呢 ，A 那块的元素一定要比 B 的小，所以你大概可以感觉它可能是像这种感觉，这边好像叫 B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另外一边呢，好像叫 A， 对不起，这边叫 A， 这个想象中叫 A， 那这边叫 B， 可以吗 ？A 的元素都要比 B 小，然后它们合在一起是整个实数，而且都是非空的，好，所以图像像这样的一个分割叫做 Dedekind cut of 实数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有很多的问题，比如说，你真的有看过 Dedekind cut 吗？假设你了解实数了，你可不可以写一个 Dedekind cut 给我看？随便写一个。好，一个是什么？大于0跟小于等于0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可以定 A 是小于等于0的数字 ，B 是大于0的数字，这就是一个 Dedekind cut 的例子。因为显然 A 的元素都会比 B 小，而且都是非空的，而且连接起来是整个实数，对吧？好。那还有很多别的，你也可以看大于等于2，小于2的也可以，好，那为什么谈 Dedekind cut 呢？因为你有一种感觉，你觉得这样一 cut 之后，好像会 cut 到一个实数在它的中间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在学微积分里面，最常会遇到的初阶最常遇到一个问题就是，我要怎么去说 no， 有一个实数怎样怎样？我要怎么样去说有一个实数如何如何？你明明都不知道实数是什么。可以吗？我们一开始就已经告诉你，你不知道实数是什么。那你在论证的过程中，我要怎么去讲说，论证，到了某个阶段，我就说有一个实数它满足怎么样的性质，我要怎么样去讲有一个实数这样的？好 ，Dedekind cut 是一种可能的工具，它多多少少是在告诉你，只要一 cut 以后，有这种 AB 以后，就会有一个实数被你决定，好，可以吗？大致上的想法是这样，好，所以 Dedekind cut 的概念有了，可以吗？好。那我现在来写一个性质，这个性质呢是实数，我们认为它一定要有的性质。我现在没有办法证明给你看，因为我还没有告诉你实数是什么。好，我必须要有办法跟你讲实数是什么之后，才有办法证明这个性质。所以我们暂时先接受这个性质，然后从它去推演出实数的其他的特性，好不好？好，
所以我们现在来讲一个，好，这个性质叫做 the gapless property。好，我想要讲一下实数的，这个叫做不间断性，好不好？我把它写成不间断性，没有间隙。可以吗？这并不是个标准的词汇，因为一般在各种书上有各种名字，有的是把它叫做实数的连续性，有的是把它叫做实数的完整性或什么或完备性。但是完备性这个词汇还会被拿来做别的用途，所以我不太喜欢用完备性这个词汇，所以我就给它取了一个名字，叫做它的不间断性，可以吗？是我自己乱取的名字。好 ，gapless， 好 ，gapless property。好，这个性质说什么？他是这么说的，他说如果AB 是一个 dead cut， 好，假设它是一个 dead cut， 那么结论是这样，结论是以下两个情况恰好有一个发生，好。会有两种情况会发生。好，第一种是说 max A 存在，但是 max B 不存在，min B 对不起。第二种是倒过来 ，min B 存在，但是 max A 不存在。可以吗？他说以下这两种情况一定会只发生一种。好，换句话说，只要你一有一个 dead cut， 那要么这个 A 它会有一个最大元素，然后 B 没有最小元素；要么是倒过来，是 B 有最大元素，最小元素，但是 A 没有最大元素。这两种情况恰好会有发生，可以吗？好，那这个恰好会有一个发生哈，在这个情况有一点多余，因为在实数情况，你利用实数的其他性质，其实可以看得出来，绝对不会同时发生吧。因为如果 A 有最大元素 ，B 有最小元素，你就把它们两个加起来除以2，就会导致一个不知道该在 A 里面还是在 B 里面的元素，对吧？好，所以我其实不用特别去讲恰好有发生，但是那是因为我知道实数的这个特性。好，那我如果不这样讲的话，我需要引用一些别的性质来说它，好，可以吗？那无论如何我们这样记得它，好吗？叙述清楚吗？好，那暂时先不要问我为什么它是对的。因为我现在没有办法告诉你它为什么是对的。要回答这个性质为什么成立，我必须要先告诉你一个实数是什么。好，那今天没有办法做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以下我们都假设这句话是对的。OK， 好，好。那在我们进行下去之前，我再讲清楚实数还有什么性质，我们会假设它是对的。好，实数呢是一个可以做4则运算的集合，对不对？有加法有乘法，只要分母不是0就可以除。好。加减乘除都可以。那还有一个性质很重要，跟它的 order 有关，好，跟实数的序有关，啊，这个序呢，它告诉我们说加法跟乘法跟它的顺序要有一些关系，什么样的关系？我们要求这个性质，如果 A 小于等于 B 的话，那么 order problem。对任何的 A、B、C， 这是有比它再前一点的性质。好，对3个元素，如果呢 A 小于等于 B， 那么就可以保证 A 加 C 会小于等于 B 加 C， 也就是不等号会满足等量加法的公理。好，就你把不等号两边同时加一个固定的量，不等号还要保持。好，你会说这不是废话吗？好，其实也没有那么废。好，你要想为什么它是对的。好，那再来一个是，如果 C 是大于等于 B 的。然后 A 是小于等于 B 的，好，那就会保证 CA 会小于等于 CB， 可以吗？好，这个性质是我不会去证明它，好，我们会假设实数满足这个性质，可以吗？所以等一下我们论证的时候，我们都会相信这件事情是对的。那给大家做一个小练习，来，我们来做一个小练习，好，你可不可以证明
任何一个数字实数，它的平方都是大于等于1。你会说这不是废话，平方当然是大于等于1。好，我说不行，我要你从性质去推出来。就是我告诉你，你前面相信这些是对的，你可不可以从这些性质去推出实数的平方一定要大于等于1，可以吗？好，事实上还有一个，就是说只要 a 大于等于1，那负 a 就会小于等于1。好，事实上是双向，这两个性质，你可不可以看得出来它是对的？好，这留给你自己当练习，好不好？那我们都会相信他们是对的，就像你们现在相信的那样，可以吗？我们就会使用这些性质。好，有这个 Kepler's property。接下来呢，来到目前为止有没有问题？回顾一下哦，我们有什么观念？在实数上面有最大元素、最小元素一个集合。好，那最大元素、最小元素的观念还有什么呢？上下界的观念。然后上界里面最小的叫最小上界，下界里面最大的叫最大下界，对不对？有这些观念，那它们有时候存在，有时候不存在，不一定。好，第一个问题，它是一个定理。我们来想一个问题：假设现在有个集合给你在实数线上，假设它有上界，上界这边，对，没错。好，假设有上界，就我可以找到一个数字，使得这个集合呢全部都不会超越这个数字，可以吗？请问你会不会有最小上界？就是假设有一堆数字哦，它被某个数字压制住了，那在压制它的数字里面，会不会有一个最小？你会觉得当然有嘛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就是为什么有？需要证明，好，需要证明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从 Kepler's property 出发，还有这些序的这些性质哦。我们可以试着去证明很多实数其他性质。那我们接下来证明一个性质，它一般叫做 Weierstrass。Weierstrass 定理，这个不是贝塔，这是德文传统德文的 S， 某个两个 S， 不是传统德文是没有两个 S 的，这新的德文会把它写成 SS。Weierstrass。Weierstrass 是一个19世纪的很重要的数学家，他有非常多的贡献，其中一部分的贡献就是在把数学分析，也就是微积分这种东西严密化。所以为什么会去讨论这些实数的性质？大概他做了很大的贡献。那他证明了以下这个定理，他说呢，如果现在有个集合 S， 它不是空集合，在实数里头，如果这个 S 呢？is， 或者说它有一个 upper bound， 那么它就会有最小上界，可以吗？好，就是只要有上界，那上界里面就会有一个最小。你会说这个直觉上实在看起来太显然了，你很难相信它不是对的。但是你要想想看，你要怎么说它是对的？要说它是对的，并没有那么显然。好，那我们会来证明它一下。我们前面做这些看起来好像很无聊的证明，它是要让你去练习，就是我们怎么样证明一件事情，不是理所当然的。这些事情不是理所当然的。虽然你觉得直觉上看起来它们很对，但是其实它们不被证明是不行。在数学上，因为数学跟现实世界是两回事。那附带一提你会说，既然现实世界看起来这么对，我干嘛不相信它是对的？你要知道，你看起来很对的事情，不一定真的有很对，因为你是怎么样看到一件事情？你是不是用你的眼睛去看的，对不对？眼睛是怎么看到一个东西的？比如说你看到我，你是怎么看到我的？光打到我的身上，对吧？然后反射到你的眼睛里面，然后呢，你的眼睛的感光细胞，感光细胞接触到那个光了。然后就产生了一个电流，对不对？就有电子开始经过你的神经，然后就跑到大脑去，可能又经过一些化学物质，然后你根本不知道大脑是怎么运作的，然后你就开始觉得我看到这个东西了。好，你要了解到一件事情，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间接的过程，就是你本来觉得人家都说眼见为凭，眼见为凭嘛，
事实上，眼见为凭是完全莫名其妙的，因为眼睛是个非常粗糙的观测仪器。好，所以你要知道，视觉上你觉得非常有道理的事情，它不见得真的有你想的那么有道理。那为什么我们数学上要做这么无聊的事情？他就告诉你说，我们可以不依赖任何这种直觉。虽然我们想到的东西都是从我们观察到的东西去抽取出来的，可是当我抽取出来之后，我们可能会对它们做一些别的处理。好，那别的处理里面有一些还是会受到视觉的启发，可是会有一些别的超越视觉的部分，那个东西反而可以让我看到一些一般视觉上看不到的想法。好，大概是这样。好，来，我们来证明这个定理。好，来再看一次哦，这个定理的叙述就是有一个集合非空的话，只要它有上界，上界里面就会有最小的。我们在看一个定理的时候，哈，你要怎么去看它？你要去想条件为什么是需要这样。好，你们在读定理的时候，千万不要说我就一行一行的读它的证明，觉得逻辑都是对的，好，看完了，你不会记得任何事情。你要去想它里面到底哪些部分是必须的，为什么要这样假设？比方说，为什么我要假设这个集合是非空的？因为如果它是空的，所有数字都是它的上界，对不对？那会不会有最小上界？不会嘛，因为所有的数字都是它的上界嘛，不会有最小的。好，所以如果你，当然你会说空姐本来我就不关心，好，也可以，但是至少你知道为什么这边要写出它是非空的。那再来，它也要有上界，可以吗？因为如果它没有上界，当然就不可能有最小上界嘛，因为最小上界是上界里面最小的。好，所以我们的现在意思是说，只要它有上界，就会有最小上界，可以吗？好，我们来证明。好，证明的方法是这样。好，我们就令，既然我要证明上界里面有最小的，那我就去看它所有的上界啊。好，我们就令 V 是所有的 upper bound。可以吗？我这是个比较不严格的写法啊。我的意思就是说 ，B 里面的元素就是所有的 S 的上界。那按照我的假设，我是不是知道一件事？这个 B 是不是空集合？这 B 是空集合吗？不是嘛，因为有上界嘛，对不对？有上界就是说它不是空集合的意思，可以吗 ？OK， 好，所以它不是空集合。好。那所以你心中的想法大概是这样，这个图像啊有一个集合，不知道长什么样子，这叫 S。然后你去看它所有的上界哦，所有的上界叫做 B。好，那我心中的想法是，你想只要有一个 B， 只要有一个上界在 B 里，请问你它右边的东西是不是 S 的上界？也是嘛，所以只要有一个上界比上界还大的，更是上界。所以你可以想象这个 B 的形状大概是长这种样子。哦，就只要某个地方在 B 里头，它的整个右边都要在 B 里头。那既然出现这样的图像，你就很想令 A 是，就是 R 扣掉 B 嘛，对不对？就是不是上界的那种人就叫 A， 可以吗？好，来再问你一个问题 ：A 是不是非空的？就是有没有不是上界的人？在实数里面有没有不是 S 的上界的东西？好 ，S 是一开始给定的东西，有没有不是 S 的上界的东西？你觉得？当然有嘛，因为你随便挑一个 S 的元素，你就把它减一就好了。减一一定不会是 S 的上界，对吧？因为 S 已经大于 S 减一了。那 S 减一在不在 S 里面不重要，因为是不是上界跟在不在 S 里面没关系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东西它是非空的。非空的原因是因为，好。S 是非空的，可以吗？所以你只要有一个 S 在里头，你就减一就可以造出不是上界的东西，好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只要 S 在这里面，那你就知道 S 减一就会在 A 里面，可以吗？有这么一回事。好，很好。所以我们现在造了两个东西，一个是 A， 一个是 B， 好，上界全体，一个是不是上界的东西，它们两个都非空哦。我已经快要凑出一个 Dedekind cup 了，对不对？第一个，它们都非空，然后它们两个满足这个关系，对不对？合在一起整个实数。那来问 A 的元素会不会比 B 的元素小？我们来问这个问题。好，请问 A 的元素有没有比 B 的元素小？你觉得？你挑一个不是上界的东西，不是上界的东西是不是要比一个上界小？想一下这句话。我
我现在宣称，好不好？这英文叫 claim 啊，叫宣称。我宣称呢，对任何的 A 在 A 里头，对任何的 B 在 B 里头，我一定会有 A 小于 B， 可以吗？我宣称这件事情啊，也就是不是上界的东西一定会比上界小。那怎么证明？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反证它。你假设这不对，可以吗？假设这不对。如果说 A 大于等于 B， 对不对 ？B 是一个上界，对不对？比上界还要大于等于的东西是不是上界 ？B 可以压制整个 S， 那有一个比它还大的会压制整个 S， 可以吗？那么我就知道，对所有的 S 都会小于等于 B， 那当然都会小于等于 A， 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因此 A 是一个上界，对不对？可是这样就矛盾了，为什么？因为 A 不是上界啊，你明明就说它不是上界，它是上界以外的东西。可是你最后说它是一个上界，对不对？就矛盾了。好，所以你知道结论应该是这个，这才对，可以吗？所以综合刚才讲的这几件事情，也就说明了这个情况就是我刚才画的那样啊，就是上界构成了右半段的 B， 那不是上界的构成左半段的叫做 A， 好，对 A 在这边 ，B 在这边，好，所以 B 是上界，那 A 不是上界，那里面有一些叫 S， 那这里有个问题了 ，S 是完全活在 A 里面吗？还是不一定 ？S，B 是上界哦，那 S 是一开始那个集合 ，S 会完全活在 B 里面吗？如果是的话，表示 S 里面没有最大元素，对不对？它里面没有元素是它的上界，不见得啊 ，S 也可以还有这个点，可以 B 有 S 可以有一个最大元素，比如说 S 如果是个区间，0-1 B 区间的话，那个端点就会在 B 里面嘛，对不对？所以 S 并没有说一定要在 A 里面，啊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无论如何，我们总的来说已经证明了一件事情，啊。A 跟 B 呢，它是一个 Dedekind task， 可以吗？我就简写做 D task。好，我刚才证了这些事情，告诉你它 Dedekind task。好，那很好。我的目标，最后目标是要证明什么？有最小的上界，对不对？也就是 B 有最小元素。那实数的无间断性，就是 gapless property， 告诉我什么？告诉我这个 A 跟 B 只有两种情况，一种是 B 有最小的元素，可以吗？另外一个是 A 有最大的元素，但那时候 B 就没有最小的元素，可以吗？这两种情况，你希望哪一个情况发生？这个嘛，对不对？右边这个，因为你希望 B 要有最小的元素，就是最小上界，对吧？你希望是这个情况发生，所以你不希望这个情况发生。那我说这两个一定会发生，那你不希望它发生，你要怎么做？假设它发生了，然后看会出了什么矛盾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假设，好，假设好。假设这个发生了，好，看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。那如果发生了存在 A 的最大元素，你心中想哦，就是 A 要有一个最大元素在这边，啊，你要得到矛盾，要怎么得到矛盾？你大概会想象，你最后应该就会证明那个最大元素可能会掉在 B 里面，这样子得到矛盾。那个应该是 S 的最大元素，也许是这样，或任何其他的方法。所以我们来想想看，这个事情如果发生的话，会造成什么样的矛盾？这样好了，好，因为刚好讲1个小时，我们让大家来自己做个练习。你想一下，我现在写这件事情，看会导致什么矛盾，可以吗？我们要讲的是，这会导致一个矛盾。那你来想想看，会导致什么样的矛盾？就是万一这个 A 有最大元素，那当然 B 就没有最小元素，这个时候会发生什么样不好的状况？你不能接受的状况？我们休息大概5分钟左右，好，大家想一想，好不好？